想了很久，就是很难选，因为我觉得大家都进步很多。然后就是我觉得他，我会选他是因为他克服了很多困难，包括他现在租屋的地方那个冰箱是不良的。对，然后他，对，所以他保存食物是有困难，但是他很尽力去克服这些困难，然后打两杯。然后他之前都是也是午晚餐都吃健康餐盒，但是他因为里面健康餐盒的 C 都不够嘛，所以他自己再额外加了 C 进去，就是有听从我的建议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就是他很有心，然后大家其实都进步很多，然后但是他就是克服了种种困难，然后达到这样天天两杯，然后又有饮食上有很多的进步。各位老师还有同学大家好。我是去年四月确诊那个鼻咽癌，然后因为我之前就确诊之前其实就知道大概金栗汤跟豆腐浆，可是就是看一看而已。那确诊之后我就在想说，就是靠食物的方式来让提升自己的免疫力这样，所以我那时候就有看到这个资讯。然后可是在看到这个资讯之前，我其实有上过那个线上的半日班，可是那时候我刚好就是治疗完之后回去上班，然后又有其他事情就忙，就只看了好像从一半进去看，然后后来好像三天内要回去看，我就超过那个时间就没办法看，然后这样想说，什么时候才有这个课程可以报名？那刚好后面然后十二月我看到资讯，那其实我考虑了很久，是最后一天我才报名的。那我想说不晓得还有没有名额，那其实还蛮幸运的，就是还有名额可以让我来上课。那其实我是不会煮菜的人啊，所以我那个冰箱小冰箱，我是租屋嘛，那小冰箱里面其实它都结霜了，所以它其实不太冰，所以我就很怕买菜回去保存。那后来上课第一周的时候，我因为要打金栗汤跟豆腐浆，我就回去把冰箱清一清，那现在它就有恢复它的功能，就是可以冰那些食材这样子。那就是我以前其实我很懒得去自己煮菜做菜，那我吃外食，我是现在是尽量挑健康餐，可是我知道它那个营养素是不均衡也不够的，所以我想说我先用金栗汤跟豆腐浆先补一下我缺乏的营养素这样子，那后面就是再把我们那个各样蔬菜，把各色蔬菜加进去，因为这部分还没有做到这样。但是我很感谢基金会有开这个实体课程，让我们来上课，然后又写日记，所以其实有这个想要去执行它。那其实做过一遍之后，我发现其实没有那么困难，因为我那时候其实很怕打豆腐浆，因为还要去泡黄豆啊，又要去煮熟啊，不知道有没有煮熟这样子。那其实做过一遍之后，其实没有那么难，就是你有心去执行的话，你就会达到你想要那个目标。那就想说，大家我们同学就一起努力朝这个健康的方向去努力这样子。